今天教你唱张靓颖的《不惜时光》。那么这首歌呢，它的音不算很高，但是它有很多的细节要处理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句，换气口已经给大家标好了。有字后面停顿一下，再往下唱。有一种萧瑟，这是一种声断气不断的感觉。一种是小声萧瑟渐强的模样。好的字后面也停顿一下，再唱模样。 往下，似月光落在，是小声弱唱，离人的好，离人渐强的<得>也是需要渐强，心上渐强，然后往下，于江河好，于字停顿一下再唱江河，江河做一个渐弱的处理，如何向往好，如字停顿一下再唱，和向往做一个渐弱的处理。 风吹过，这三个音非常的低，我们可以小声弱唱。岁月的好的字渐强，熙攘熙攘渐弱，要往下。叹繁花落尽，好繁花小声落尽渐强，空余香好空字停顿一下，再唱余香，余香做一个渐强的处理。 回忆的角落是羁绊，这个地方小声唱，忧伤，忧伤，做个渐弱的处理。诉不完，好，诉不渐强，弯小声弱唱，悲欢一场，悲欢小声弱唱，一场渐强，怪只怪，怪字小声，只怪渐强。 这纸短情长，这里有两个渐强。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副歌，新春小声为你荡漾，为你渐强，荡漾渐强；风月为你痴狂，为你加强，痴狂渐弱。谁为你小声弱唱？不惜时光，不惜时光渐强，等地老地老渐强。 等天荒，天荒是假声，做个渐强的处理。等某天再，再次加重，回望，回望做个渐强的处理。笑看所有沧桑，好，所有沧桑，假声，每一个字都要加重去演唱。好，下一句都是假声，执子<字>加重，执手弱唱，不负小生思量。 思量做个渐强的处理。这首歌我是按照张靓颖的演唱去进行标注的。同学们想唱好的话，可以多参考原唱，结合标注一起练习哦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唱歌技巧。